喝茶读报看世界，大家好，我是老游，今天是6月7号。昨天呢，孩子差点弄丢了，跟大家说说这个事情啊。因为这个孩子不是放假了吗？放暑假了，但是老二呢，给他报了一个 summer school， 啊，就是英语作为第二语言的孩子啊，就是学校呢给开了一个。就这样的一个补习，然后呢我们就给注册了啊，哥哥没有，弟弟呢收到了邀请，所以我们就给注册了。昨天呢是第一天上学啊，因为这个学校呢不是在我们这个边上的这个自己的这个学校了，要送到同一个学区的另外一个学校啊，开车得5-6分钟啊，所以我们选择了这个校车。早上送走的时候呢还比较顺啊，我们把他送到就我们自己的这个学校啊，集中在这个学校啊，他校车呢会过来。早上送走的时候挺顺的啊，然后呢到了下午放学的时候啊，我呢跟他妈妈跟哥哥我们三个人哎，很早就到学校的这个公交车站去等着了啊。然后呢校车来了，一辆校车来了啊，我赶紧跑过去啊，老师问我孩子叫什么名字啊，我说什么名字，他喊了半天没有，然后他说你到后面一辆去看一看，第二辆一看还是没有，哎，我就着急了。然后呢就问这个司机，他说你再等5分钟还有一辆，结果又来了一辆，一看那辆校车根本就不是孩子我们送去的那个学校的，是另外一个学校的。3辆校车来了以后都没有，哎呀，这样心一下子就提起来了。然后我们就问，然后老师说那你得打电话给那个学校，然后后来我们赶紧跑回家找到了这个电话打过去，然后呢那边老师说孩子可能在其他的校车上，所以让我们去学校啊去看看情况啊，所以说他妈妈就赶紧开车带着哥哥就去了啊。因为我呢不是做节目嘛，所以我就没走，我就在家。然后他们俩去了以后呢，过了有半个多小时了，然后我就开始着急，然后我就问我老婆，我说怎么情况啊，什么情况告诉我一下呀。然后他说情况比较复杂，等回去再说啊。他一说情况复杂，那我更着急了，然后我是干什么事情的心情都没了啊。你说这孩子一下子啊在你眼皮底下一下子是消失了，哎，这个是一个大事情。后来到了1个小时啊还没回来啊，后来我老婆说其实那个学校里面的信号不太好，所以他跟我发信息的比较慢啊。我当时在想，我说这个学校都是在周边的嘛，最多半个小时就孩子就送完了，即便在其他校车上也应该回来了，回到他原来那个学校了啊。1个小时了还没有啊。后来回来孩子告诉我是因为他说每一个站要等10分钟，所以说呢5个学校一等等下来就1个小时了啊。最后呢孩子回来了啊，我就特别着急啊，因为我在等嘛啊，我不知道前线发生了什么战况，所以不知道，所以说我就特别特别的着急啊。所幸呢最后还好，就是孩子呢就回来了。孩子一进家门，我就把我们家二抱起来了。他说：“爸爸，你给我写错了。”他说：“你给我选的是那个 bus 二，其实是 bus 一。”后来我们就分析，我老婆说了，她说肯定不会是我们选错了。我说我当时也没有选错，因为，学校选 bus 的时候，我肯定会看有我们学校的这个站，我才会选的。我不可能这个没有我们学校的这个站，我不可能选的。所以说呢，肯定是学校搞错了，就他那个学区在安排统筹的时候出了问题，而且呢，不仅是我们一个孩子。有好多的孩子都家长没有接着。然后呢我老婆后来回来告诉我，她说现场啊这妈妈就哭啊，嗷大哭在那，就孩子不见了嘛啊，因为他们孩子可能也比较小，有些最小的是上 kindergarten 的啊，可能也就5-6岁的孩子。然后呢说还有一个爸爸在那非常大声的在那喊，跟工作人员啊。然后他妈妈问说这个人在讲什么呀，然后问他哥哥嘛，他哥哥说他讲的好像是 Spanish 啊，就是不是讲的英文，所以也听不懂在干说什么。然后呢工作人员一看这家长比较激动，然后他们就退回到那个玻璃门以里退回去了啊，怕这个家长啊就是有时候激动啊干出什么出格的事情，然后他就把这个玻璃门给关上了啊。我发现这个美国这边真的是就是很多在统筹的事情上就做得特别的烂。你说就这么一个校车的问题啊，能够出现那么多的孩子，结果第一天家长接不到孩子，你说这个事情
啊，我觉得是有点失职了啊，难怪家长会就比较着急啊，会比较激动啊。今天呢不知道会怎么样，说让我们回来以后给学校发信，要不就给老师，要不给校长，说发信去改这个校车啊。所以回来呢我也把这个信发过去了啊，不知道今天会怎么样啊。他因为给了孩子一张 ID 卡嘛，然后我在 ID 卡上也给孩子写上了啊，我说 change to bus one， 就是给他改成这个一路 bus 啊。然后我跟孩子也嘱咐啊，我说你要告诉老师你要坐 bus one 啊，千万不要再做错了今天啊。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哎呀，孩子啊一下子从你眼皮底下啊就不见了，这个心情啊啊，这个可能没当过家长的可能这个情绪啊啊，这种心情焦急的心情啊不太理解啊。但是呢真的是当你的孩子一下子不见了，真的是特别特别着急啊。所以我们也能想象到啊，你说在枪击案中这孩子没了，你说这家长真的是怎么过呀。好，我们来聊今天的第一件事情，机票，美国的机票暴涨30%啊。现在新冠疫情不是逐渐的过去了吗？啊，其实没过去啊，就是美国人很多人把它当到过去了，所以很多人就开始准备啊，到夏天啊，暑假可能要出去旅行啊。现在呢这个机票暴涨30%啊。这个达美航空的执行长他说，现在的需求啊热到爆，夏天的机票可能比疫情前高出30%啊。这里呢有一个票价啊，国泰航空往返美国往返香港和伦敦的这个经济舱的票价，六月下旬啊，机票大家猜多少钱？42,000多港币港元，大约是5,300多美元啊，比疫情前高出了5倍。六月底六月下旬啊，纽约飞伦敦的直飞班机经济舱也到了2,000多美元，那这票价飙升暴涨啊。除了美国起飞的飞机之外，全球其实也在涨。四月份啊，你看之前从新加坡起飞的航班成本比2019年高出了27%啊，从澳大利亚起飞的飞机高出了20%啊。这是因为很多人啊，他们可能夏天要出行啊，四五月份就已经把飞机票订好了，因为他们不知道啊后面的机票会不会涨，所以说提前把机票都订好了啊。那么这个飞机票的上涨啊，主要有三个原因。第一个，飞机少了；第二，油价涨了；第三，出行的人多了。好，第一个，飞机少了是什么原因呢？是因为现在很多的巨型客机停飞了，啊，说什么空巴 A380 啊这样的超级巨无霸的这个客机啊，跟波音的老式747-8这样的一些巨型客机停飞了，开始转用更省油的，像空巴 A350 跟波音787这样的一些客机。啊，第二个呢就是现在不是好多的国家都刚刚放宽这个疫情限制嘛，啊，所以很多飞机刚刚复飞啊，所以飞机相对来说还是少啊，这样的话呢机位啊座位就更少，票价自然就高。第二个就是燃油价格飙升啊，据这个报道说，油价18个月稳步上涨啊，航空公司现在的这个燃油啊，燃油的费用占航空公司平均成本的38%啊，比2019年27%，你看高出了11%啊。部分的廉价航空公司可能还这个油燃油成本高达50%啊，一半是这个燃油啊。所以说油涨了，飞机票自然也就涨啊，水涨船高嘛啊。第三个就是旅行限制放松以后，放宽以后，想出门旅行的人多了啊。很多人经常讲啊，美国经济不好了啊，这老百姓都没钱花啊。但是呢美国人好像旅行是他们的生活中很重要的一部分啊，啊再紧张他可能省点钱下来也要出去旅行啊。所以说呢这个经济并没有影响这个出行啊，飞机票再涨也没有影响出行，所以说反而出门的人哎更多了啊。憋了3年啊，很多人都3年没有出过门了，出过远门了啊，所以说呢现在一放宽以后啊，都出去都想出去玩。不过呢这个飞机票的上涨啊，也航空公司也说了，他说这个价格的上涨是短期的现象啊，一旦各方面达到了平衡啊，票价应该会回落的啊。航空公司其实也是非常艰难他们的经营啊，尤其是从2020年到2022年这3年期间
啊，说美国的航空公司亏损超过了2000亿美元，啊，现在呢机票涨价，啊，可能会给他们的这个亏损，啊，提供由亏转盈的机会。好，第二件事情，加州华裔男子诈骗亚马逊130万，家中被搜出金条银条，啊，这个事情呢是发生在洛杉矶啊，一个41岁的华裔男子杨某某。杨某，杨某还是杨某某啊？这个是不同的，我们就叫杨某某吧。啊，他呢被起诉啊，说是犯了这个联邦电信诈骗罪，啊，涉嫌利用亚马逊的支付系统，7年间诈骗亚马逊130多万美元。啊，他呢是从2013年到2020年，啊，这7-8年间，他呢在亚马逊上开店，啊，刚开始他是合法经营。然后慢慢做着做着呀，就开始非法诈骗了，啊，他在网上卖的都是一些像家具啊、室内装饰品比较贵重的一些东西，但是呢，它的价格远低于市场，想提高这个销量，啊，他的做法呢是，就接到订单以后，杨某某会向亚马逊发送一个伪造的发货快递单，啊，这样呢，哎，亚马逊一看你已经发货了，啊，他就把这个买家的支付的这个钱呢打给杨某，啊，亚马逊这个网站啊，其实，它有自营的啊，也有第三方的，啊，就是第三方平台有点像淘宝啊，就顾客支付的费用呢是先由这个亚马逊保管，啊，然后呢，比如说你发货了，他就可能就把这个钱付给你了，付给这个卖家。那根据这个亚马逊网站的这个付款机制啊，每14天他就会给这个打款给卖家，啊，然后呢，这个期间。然后呢，买家在询问的时候说你发货的进度是什么样，他会有各种理由先拖一下，啊，搪塞一下，啊，欺骗买家已经发货，然后呢，直到亚马逊把钱打给他，然后这个时候如果说对方没有收到货，那么就是亚马逊来赔付，因为亚马逊的这个钱已经给他了，啊，所以说几年下来这种事情发生多了，后来亚马逊呢把他的账号给删除了，然后呢他又新建账号，又开始继续诈骗。啊，你说这心思啊都花在这儿了啊，不花在正途上。这是卖，另外呢他还买，在买上也诈骗，啊，他利用这个，他用这个信用卡在亚马逊上购物，啊，然后呢他又说没有购买这样的商品，啊，那就退货，啊，因为亚马逊上退货是很容易的啊，随便点一个理由，没有理由你都可以退货。然后呢他退货之后，他就把一些瑕疵品退回去，好的东西留下来，然后呢再卖。啊，所以说这个几年间，啊，亚马逊替这个杨某某向买家赔偿了114万多美元，啊，然后呢向杨某某支付退款，啊，就是他买的这个退款16万多美元，啊，加起来130万，啊，后来呢被起诉以后，这个杨某某认罪了，说同意赔偿亚马逊，啊，后来呢这个警察到他们家去搜，啊，搜出了很多的这个金条银条。啊，说这些金条银条将会用来赔偿亚马逊，啊，如果说他要是被判的话，据说是最高可以判20年，啊，所以说做生意啊，一定要脚踏实地，不能干这种非法的途径啊，非法的勾当。好，第三件事情，美国现在的疫情，东北部开始趋缓，啊，然后呢，西岸。攀升，啊，我刚才查了一下啊，昨天截至到昨天为止，全美新增病例是136,957例，7天平均的这个阳性率也是12万，啊，所以这个疫情啊还是在不断的涨啊，反弹，死亡率还比较平均啊，还是在320人。现在美国的整体趋势呢是，东北部地区，啊，开始有所趋缓，纽约啊5个区。啊，传染等级被降为了中级、中等，啊，你像波士顿，确诊数也开始下降，啊，东北的一些城市都开始下降，但是呢，西岸啊，主要是加州，加州的疫情反弹比较严重，啊，包括13个郡，啊，他们的这个社区呢被列为高传染等级社区，啊，有20个加州的大郡被列为传染等级中级、中等，其中这个人口比较多的这个洛杉矶啊，也是在中等。啊，所以说这个疫情啊，其实啊还是没有过去，
啊，也可能这个疫情啊永远也不会过去啊，所以说呢，我觉得戴口罩还是有必要的啊。虽然尽管很多老美啊美国人他们不愿意戴口罩啊，我发现中国人其实很多还是在戴口罩啊，包括我们孩子上学还是依然让他戴口罩啊，还是自己保护自己吧。好，第四件事情，纽约推出十项控枪法案，21岁以下禁买半自动步枪。昨天纽约州长霍楚签署了一项这个新的法案啊，这里面包括十项控枪法案啊，这项法案呢是通过纽约州的州议会通过啊，州长签署成为了法律啊，其中最重要的一项是禁止21岁以下的青年购买半自动步枪啊，包括 AR-15 啊，就是前一段时间刚刚发生的纽约州水牛城的枪击案啊，18岁青年拿的就是 AR-15 啊，德州罗布小学的18岁青年拿的也是 AR-15 啊，所以说这个半自动步枪啊，这杀伤力是非常大的，所以我觉得这些法案还是有必要的啊。新法要求所有购买半自动步枪的人需持有购枪证啊，这项规定呢只是针对纽约市以外的啊，就纽约州啊，你比如像长岛啊，像其他的郡啊，纽约市其实早就需要购枪证的啊。我记得你看，像我们原来在长岛的时候，长岛买枪就是你买长枪就不需要枪证啊，所以你看我当时买了一把这个懈怠枪啊，你买步枪啊也是不需要枪证的啊，因为长枪的目标啊比较大嘛，那手枪随便放的可能就它的这个危险性可能更高啊，所以说买手枪是需要枪证的。但是纽约市不管买步枪买手枪都是需要枪证的啊，所以说一个州啊，不同的市不同的郡啊，它的法律都不一样。而且呢，这项新法案包括啊还有一些条款啊，禁止出售防弹衣给没有防弹衣职业需求的平民啊，我觉得这个也还是啊有必要的啊，你要是普通人你买防弹衣干啥呢，是不是。第二，将造成大规模伤害威胁的行为改为刑事罪名啊。第三，所有的新枪采用威斯克技术，方便根据现场的弹壳辨认追踪作案的枪支。第四，允许法官暂时从危险分子手中没收枪支啊，这个也就是这个红旗法案。还有一项非常重要的新规，要求社交媒体推出政策监控和举报平台上的仇恨言论，州府将成立工作组调查社交媒体在枪支暴力泛滥问题上的作用啊，我觉得这个其实很重要啊，因为现在有很多的信息啊，其实很多凶手在作案的时候啊，其实都已经在网上流露出了这样的一些隐患跟动机啊，只不过就是很多平台啊没有关注到啊，我觉得这个其实是可以就遏制啊扼杀很多潜在的一些威胁啊，你看现在好多啊州啊都在喊啊，拜登啊老同志也在喊啊，你倒是做一些实质性的啊具体的这样的一些事情啊，反正我们看吧，反正纽约是一向以来啊民主党州禁枪都是比较严格的啊，但是呢看看能不能够把这个枪击案犯罪率啊降下来啊。好，第五件事情，别再污名化心理疾病与暴力的关系，说有心理疾病的跟暴力的关联啊只有5%啊，现在呢很多人啊说把暴力犯罪归咎于心理疾病啊，但是呢一项研究啊分析指出说，患有心理疾病的暴力倾向并不高啊，也就是说心理疾病它可能会导致暴力，但是呢不可以通过这个来预测啊某个人是否啊是因为有心理疾病啊他就是不是又拥有暴力倾向啊，这个是不能够，不是因果关系啊。而美国的这个精神学会啊他指出，他说污名化有心理疾病的人可能会使这些人不再愿意去寻求治疗啊，绝大多数的心理疾病患者没有暴力举动啊，他们反而比加害者更加容易沦为暴力犯罪的受害者啊，所以说呢心理学家呢也指出来了啊，说大规模枪击案是难以预测的
因为和暴力相关的风险因素往往很难确定，而跟枪击案有关的直接有关的比例比较大的，一个是年轻人，第二是男性，这两个因素啊跟枪击案的关联性是比较高度相关的啊。但是呢，专家也说了啊，很多的年轻男性也是没有暴力行为的啊。这篇报道里面说到啊，他说多数有心理健康症状的人并不暴力啊，研究显示只有不到5%的暴力行为可能归于心理疾病啊。说有一项研究指出，比起心理疾病史，其他的因素更容易预测暴力行为，比如这个人是否具有暴力的前科啊，他在童年的时候是不是啊遭到过虐待啊，以及他是否存在一些反社会的行为啊，而且呢还有这个人啊他的父亲是否滥用药物，就这些因素比起心理疾病啊更加能够预测他的暴力行为的倾向。好，第六件事，用电击无人机制止校园枪案是否可行啊。最近呢有一个电击枪公司啊叫 Axon 啊，他们呢正在研发一种新型的警用电击无人机，说可以用这个来巡防学校啊。这个公司也说了啊，你说罗布小学的这个枪击案啊，如果说要有这样的一个警用电击无人机啊，就不会产生那么大的伤亡啊，因为这个无人机它装有这种特殊电压啊，就是可以把人给击晕啊，一击这个凶手就无法动弹了，就这样的一个无人机啊。但是呢当这个公司啊汇报的时候，向人工智能伦理委员会在介绍这个新产品的时候，遭到了很多委员会部分专家的批评啊，认为这个想法非常危险啊。这些专家说了，把武器化的无人机部署在警力过多的少数族裔社区持保留态度啊，部分专家甚至呢还以辞职表示抗议，不同意这个提案啊。委员会的成员纽约大学法学院教授弗里曼啊，他说这个想法太疯狂了，无人机无法穿越关闭的门啊，除非你在每一个教室里面都装上这样的无人机，否则根本就行不通啊。所以说我们恳求不要这么做啊，所以这也是反对的。那么这个公司说了啊，我们只是提出了这样的一个方案啊，电击无人机现在还处于一个早期研发阶段啊，他们呢会继续跟伦理委员会啊，跟执法部门啊，跟社区领袖啊，跟学校的领导去协商啊，如果说不可行啊，公司就会放弃。我不知道大家怎么看啊，这个你们觉得用这个电击无人机来巡防是不是可行啊？我觉得这个东西好像你说要作为学校巡防确实是不太可行啊，因为你这个好多的枪击案它都是突发的啊，就跟那个委员说的，除非你在每个学校都安上这样的无人机啊，否则你怎么来防呢？是不是啊？等那个枪手进入校园了，进入某个教室了，你再派无人机过去那没有用了啊，除非你有穿墙功能啊，这也不可能啊。所以说我觉得这个是解决不了根本的问题啊。面对很多人的质疑啊，这个公司的执行长啊他也说了，他说公司绝对不是利用最近的这个校园枪击案啊，不是利用这个悲剧来吸引投资人，他说我们之所以这么做，我们确实是想解决我们最关注的问题啊。这里面不可排除啊，这里面有很大的商业的这个倾向性啊，商业目的在里面啊，我觉得反正是不太可行。好，最后一个消息，加州众议会通过将农历新年定为假日啊。这个呢其实之前已经有国会的啊联邦议员啊，国会联邦议员就是这个众议员孟昭文啊，之前在今年一月份他就已经好像已经提出议案了说要把这个农历新年啊设为联邦假日啊。现在美国的联邦假日不是有11个嘛，联邦假日啊，就包括感恩节啊，什么圣诞节啊，什么国殇日啊等等啊。
啊，去年好像是通过了一个跟黑人相关的一个什么节日了，我想不起来了，好像是5月份啊，刚刚过去嘛，好像6月份好像是，啊6月份，6月10几号啊，好像是有一个节日啊，去年刚刚通过的啊，就是新的一个假日，啊，所以说呢，这个华裔的联邦议员啊，众议员孟昭文也在提案啊，他跟几个亚裔的华裔的议员联手啊提案，说把这个农历新年啊，也就是我们所谓的春节嘛啊提案啊，作为美国的联邦节假日啊。其实这个农历新年啊，不仅仅我们中国人过啊，其实亚洲有一些国家吧啊也过农历新年啊 ，Lunar New Year。啊，你像这个华裔啊，说越南裔啊、韩裔啊、马来西亚裔啊，这些都是过农历新年的。啊，那个越南裔他们也过。啊，有一次我们出去买那个咖啡，在咖啡厅一个服务员，哎，一看是亚洲人。啊，我问他，我说你是 Chinese 吗？他不是，他说是越南人。啊，然后买完了以后，啊，他祝我们那个 Happy New Year。啊，我一看哦，他也知道啊，就是正好是我们中国2月份去年那个过新年的时候。啊，所以说呢，越南人好像他们也过这个新年啊，农历新年。那么这个加州众议会啊，是以65票全票无异议通过啊，这个叫 AB2596 法案，希望将农历新年定为加州的节假日。啊，我不知道这个是不是最后通过了，是不是还要通过这个参议院再表决一下啊？啊，应该说在众议院全票无异议通过。啊，在加州按道理应该通过的可能性会比较大啊。这个议案的提案的议员叫罗达伦，他说在现在仇亚暴力啊与日俱增的这样的背景下，如果能够把农历新年设为假日啊，不仅呢可以鼓舞亚裔的士气，同时还能够彰显出加州领导啊他们的这个包容性社会的这样的一种魄力啊。反正是加州啊确实是比较包容的啊，而且不过加州呢华人也确实多啊，我觉得这个也是很有必要啊。你看美国其实它根据你华人啊这个人口的多少，它各个州各个地方的法律都是不一样的。我们原来在纽约的时候，我们在长岛啊，我们的校区因为华人还比较多一些，哎，我们的这个 Lunar New Year 就有一天的放假，但是呢我们隔壁的那个学区他们就没有，因为他们的华人不多啊，所以说他们的这个华人协会啊正在申请来，然后我们搬到了这个休斯顿以后就没有了，因为休斯顿相对来说华人还是少啊。这个有一次在路上我们刚搬过来嘛，我就碰到了一个中国人家长，我说新年有没有放假，哎，那个家长还非常的惊讶，他说哎，新年怎么还会有放假吗？我说我们原来在纽约的时候是有放假的啊，所以说他们一直在休斯顿，孩子一直在休斯顿上学啊，所以他们不知道这个农历新年啊就是有假期的啊。但是在纽约啊，在加州其实有很多的郡啊，有很多的地区啊是有假期的啊，学生是有假期的啊。但是呢如果说你要作为这个整个州啊，或者是你立法通过了以后成为整个联邦的假日的话，它好像不仅是学校放假啊，是不是整个这个很多的单位是不是也应该要放假了啊？所以说这个意义是不一样的啊。所以说这个加州要起一个带头作用啊，这个要是能够在全美国啊都能推动啊，能够通过的话啊，这对亚裔来说啊，尤其是对于我们中国人来说啊，应该是一个好事。好吧，今天呢就这几件事啊，跟大家聊到这儿。如果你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关注我的频道，也欢迎大家点赞留言，我们明天再见。